看到那个红线的时候，觉得，然后想想红线的那一头到底会是一个什么样的场景，心想我要找的那个人就是10块钱，应该不会是其他的人。他给我的这个回忆录里面记录了我们2个人初见的一些故事，通过照片很用心做的，然后而且每一张照片他都配了一些有意义的话，真的很感动。当我看完那个记忆簿的时候，我迫不及待的想要知道红线的那一头到底会是一个什么样场景的他，所以我后来基本上也是没有再绕，抓着线就往前跑，然后把鞋也脱了。他在哪里？I love you。我是刘雯，你好，初次见面很开心。Okay. 我是10块钱。
我要唱得很好，你为我的一个人的演唱会，很感动。你看了吗？我们的点点滴滴的回忆。真的。那个 letter， 下次不是今天，你念给你听，好不好？Oh my god! Inside the rings, there is our names. My rings, your name. Okay. Your ring, It's your my name. name. Give two hands. Let me stay with you. 傷つけ合うのに You do for me, so I have to do for you. 你准备好了吗？过来。感动只是一刹那，感情是一个家，我拿爱情没办法，你还有想法吗？我们相爱吧，没喧哗，有谎话，有我陪你到天涯，有什么好害怕？奥利文，我爱你。10块钱遇见你真的很美好。难道吗？就等你。